大家好，我是2018林奎文，我的作品名称是《夏日湖边》。在炎热的夏日午后，来到了湖边，看到翠绿的草地上开着许多不知名的小花，高壮茂密的大树像是撑开绿伞的在为我们遮阳。我模仿了点画大师乔治·秀拉的绘画技巧，用棉花棒和水彩在画纸上不断的点，不久一个一个的点点变成了色块，慢慢的色块变成了大树的树干。我再用浓淡不同的绿色点画出树叶，接着小花、草地、湖水。完成后，我不禁赞叹自己的毅力，看到美丽作品的诞生，让我的疲累顿时都烟消云散了。希望大家会喜欢我的作品，谢谢大家。